大家好，红秀。今天呢，我用一个水果萝卜来做个好吃的，不蒸、不炒、不炸，1分钟搞定，开胃又下饭。一起来看一下我是怎么做的吧。萝卜洗干净，去头去尾。把最外面一层皮呀，给它削下来。接下来呢，我们把它给它凉拌了，加入适量的食盐、鸡精、芝麻油、凉拌汁、少许的香醋，用筷子给它拌匀，装盘即可食用。这样做出来的凉拌萝卜丝呢，清脆又爽口，开胃又解腻。喜欢的朋友呢，可以动手在家试一下。工作再忙，记得按时吃饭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